沙湾历史园区举办基隆市大沙湾鲤鱼旗文化祭，结合历史园区与鲤鱼旗一同展现，让民众一起彩绘属于自己的鲤鱼旗。现场还有歌手驻唱，与许多家长也带着孩子参与这次的活动。今天其实非常开心参加我们鲤鱼旗文化祭的活动。我们都知道，就是鲤鱼旗的这个鱼字，它的谐音也就是鱼，鱼刚好是跟我们基隆这座城市非常相关联的一个元素。虽然说我们的雨水相当的丰沛，但是我们同时也要教育我们的下一代，水资源得来不易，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文化的活动来发扬我们在地的精神。大沙湾园区与彩绘鲤鱼旗活动搭配历史的场景，让民众除了体验彩绘鲤鱼旗活动，也能一同来参观历史古迹。公民记者蔡念成基隆采访报道。